Hello， 家人们，今天又是一期健身解馋零食分享，总共有7款好吃又相对健康、配料表比较干净的零食。第一个是植物能量细性黄瓜绿茶粉，这个很会管理我的嘴，而且配料表很干净，给大家贴一下。打开闻起来不会有菜腥味，是淡淡的果蔬绿茶香，很自然。冲泡水里的口感偏黄瓜味明显，蛮清爽的，后调会带着绿茶的回甘。我个人比较喜欢冲泡牛奶喝，可以中和轻微的涩感，哈哈。而且有时候早上起来水肿，我也会兑一条喝，比较推荐。下一个是 Citrus 蛋白棒，我买的是青橙柠檬味的，里面总共有6根，都是这种独立包装，吃起来口感是软嫩扎实的那种，有点像不粘牙的牛轧糖，咬开能看到纯皮丁和柠檬干的小果干，甜度不高，很自然。后调会有淡淡的奶香味，这样一根有20克蛋白质，热量是183大卡左右，蛮适合当训练后的补充。下一个是12夏天有机豆乳谷物杯，配料表蛮干净的，都是藜麦、燕麦、荞麦、红米这些膳食纤维，打开能闻到豆乳的清香，吃起来是大颗粒的谷物，不是打碎的糊糊，口感很软糯，不会粘牙，跟燕麦很像，吃完饱腹感强，像平时来不及吃早餐就可以喝它，喝的时候摇2下撕开就可以了。这样一杯热量是200大卡左右，很喜欢。再下一个是辣马式麻辣烫，最近老刷到这个博主在吃，就买来试试。里面是牛筋面加玉米面和调好的红油底料，还有各种配菜，煮出来牛油的香气很醇厚。底料我只放了半包就蛮油的，虽然吃起来挺香的，分量多，但热量比较高。这个品我就不建议大家吃了。下一个是布朗尼蛋糕，它是海藻糖代替蔗糖做的，打开是这种小长方体的形状，外壳不像之前吃过的捏巴派那种脆，是很扎实绵密的口感，中间有一点点巧克力酱，但存在感不高，可可香蛮浓郁的，微微苦，我觉得放冰箱冷冻一下就是布朗尼冰淇淋了。这样一个热量是328大卡左右，馋的时候来半块真的太幸福了。下一个是去皮大鸭腿，这款是同事分享给我的，吃了一个就觉得很惊艳，配料表挺干净的，用的赤藓糖醇，还有香辣和酱香2个口味，肉质是紧实有嚼劲那种，不柴，香辣的辣味比较突出，有明显辣感。这样一个热量是216大卡左右，蛋白质有31克，如果你平时吃腻了鸡胸肉，想换个口味，它会是个不错的选择。最后一个是山椒脆笋，它是纯小样的 Plus 版，之前买小包的吃着不爽，而且有老孔的粗纤维，这次吃大的，打开都是这种大块的笋尖，吃起来肉质比小的要厚实，更脆些。后置的辣对我来说辣了些，不过很开胃，适合在早餐搭配泡的燕麦吃。这样一包热量是40大卡左右，就是钠含量高，以下别吃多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我这期的7款解馋零食推荐。还是那句话，零食仅作为健身期馋嘴时解馋用，偶尔吃1-2包可以，但不能当饭吃。家人们，好吃可不要贪吃哦。再会。